现在马鞍岛的雅居乐能不能买？现在马鞍岛的最便宜的价格就是这个雅居乐了，然后它这个楼盘呢是卖17000左右的价格，16000-17000，那据说还有送这个15万首付的这个政策，我觉得对一些刚需入手的人来说，这是一个很不错的选择。但是能不能买呢？2021年的时候呢，我们卖了几套之后，我们就不敢再卖了，因为他这个开发商的这个资金出了问题，也停工了好几个月，甚至一年。因为我们从第一栋、第二栋卖完之后，第三栋我们等了好久，他的预售证都拿不到，而且也停工了好久，所以呢，我们就不敢再卖了。直到今年的上两个月啊，我们看到雅居乐湾G127的这个建筑的这个速度呢，也是快了很多，而且也是借到两笔资金，所以呢，我们现在觉得雅居乐这个资金状态呢，问题不是很大，所以呢，根据我们大家对于这个雅居乐的这个资金啊，各自去了解不同的渠道，但是我们觉得雅居乐在马鞍岛的项目啊，不至于那么容易烂尾，尤其是雅居乐这个开发商。在我们中山市龙头企业来的，它跟政府的关系呢是比较硬的，所以呢这个项目啊，这个开发商政府也不会让它在马鞍岛这么核心发展的地方去烂尾。第三个原因呢是雅居乐跟平安银行一起联合开发的项目，它不会那么容易出问题。现在入手雅居乐我觉得是一个很不错的这个时机，因为你除了这个正常的首付以外，还返回15万补贴给你，那么你的首付也就是12-13万就可以入手了。而且这个楼盘的这个户型包括这个装修，我觉得还是挺不错的，很有竞争力。它的83平方可以做到3房，101平方可以做到4房，这种101平方可以做到4房的功能性真的是无敌。如果你们想要在马鞍岛里面选房，根据你的自身的这个需求啊，我们会去给你建议，你适合买北部还是适合买南部，雅居乐湾G1号还是万科湾中心城，还是选择我们配套更成熟更快的这个北部的楼盘呢？啊，现在我们招商粤海这些楼盘也是挺不错的选择。关注我们，进入我们的粉丝选房群，我们会把这些楼盘的这些特价政策推出来之后，我们会第一时间在群里面去分享。